端午节是中国最古老的节日之一，中华民族的文化基因扎根于每一个中国人的血液，绘就了我们共同的文化底色。原来我会告诉别人我来自哪里，我来自澳门。现在我会和别人说我来自哪里，武汉。我是香港仔，武汉话讲得还可以。高莫斯，齐了吗？我06年来武汉有12年了，21年了。武汉粽子小一点，我们那边的粽子大一点，会切开然后放在锅里面煎呐，有很多种吃法。现在口味多了很多，就是比我小时候五花百样。可能这里还有些小龙虾粽子啊，还有一些辣味的粽子啊，就更饱口福吧。这里有的东西其实澳门也有，真是这个样子。没有想过我会找到武汉的当地的人当老公。他是武汉的然后在美国读了4年书，工作了3年，回来以后我们在武汉相遇。武汉的男生帅，好会做饭，会下厨。在底子里，武汉的女孩子都非常直爽、真诚，有根了就有家。然后特别是认识我太太以后，更发觉到这个城市各种美好的一面。其实，所以我很安定，在武汉也很幸福。欢迎各个澳门的姑娘嫁来武汉。现在中国大家都安居乐业，我觉得都是充满着幸福的。